烧死你！你跳下来，对对。哦哦，我变成烟花了。大家好，我是小翔，今天继续跟我妹来玩双人成型。Oh, a lot of pillows. 我们来到了这边有枕头的地方。Rose and I made it. It's messy though. Yeah, well, you haven't played with it. 他的卧室长这么奇怪。Rose calls it mommy's space. 哎，这个是啥？ As in outer space. 哦，这个像是 Game Boy 一样的游戏机。那你去另外一个。坦克兄弟，我好喜欢这个。我不会。坦克兄弟你都不会啊？谁？我没玩过呀。二蓄力射击。Looking forward to blowing you up. Your first hit's on me. 跟我想，对，跟我想象到的也不一样，跟我想象的也不太一样。哎，你人呢？你的坦克呢？你中了我一炮，我三炮你就炸，就三炮你就炸。别逃，别逃，过来刚。耶！科迪胜利。这个游戏称之为坦克大战。这个是啥呀？ Alright, light show. Light show. 那你可以过来跳一个舞，这里有个闪耀的灯球。你跳呀。这里有个闪耀的灯球。Oh, I love stars. Stars. 我这边有一个。Maybe flashlight on is better. 嗯。我可以跳好高。哎，这个又是什么 ？Hey Cody, over here. Over here? Where are you? 你可以看我的呀。哎呀，你怎么上去的那边？我要两个人来按。我来了。哎呀！是刚才跳枕头的地方，就是你说可以跳很高。来了。来了。What are these? I've never seen them before. I gave them to Rose. They're from my favorite video game. I'm not jumping out of the plane. 哦，这个好像是这个制作人之前做的那个游戏。Gonna get you, you son of a. Oh, 他会讲他们台词哎。对。Hey Vincent. Oh, you think you're gonna get away with what you did to me? Come on, Leo. You're still pissed about that. 对，这是他们之前的剧情。Are you crazy? I'll never drop it. You sweat and see. Oh yeah.小彩蛋，哦，还得了一个金杯，破产版越狱者。感谢我好吗？不然你都不知道这个地方。我瞎的，这么大一条路，我看不到。刚才你都不知道，说你从哪里上去的，在哪里啊？我瞎的。对，就是瞎。哎，这个又是一个玩啥？因为前面我在玩这个东西，所以我没看到。然后这边就是变颜色。就给你看看。然后前面有一个能变颜色的灯。然后这边有一个闪耀的灯球。Look, Rose is on the other side. The gate is blocked by something.Yeah, yeah, it is by some kind of force. Oh, look, a video game. Maybe they're connected. 我们再来玩一局啥的。移动到那个地方就可以。那放到这边。哦，不是，应该是这样吧。对啊，我拼成一个这里啊。拼成一个单词吧。Override.
那这个呢？连起来不能转的。啊，对，掉了。这算是小游戏啊。那我在这边，游戏中间。It's just a game, Cody. 两个脚，我放这个脚，你放右边那个，是拼成这个脚。这个不是头上的脚吗？这不是？哦，这不是弄成这个笑嘴？笑脸？笑嘴？他那个？确实是笑。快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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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我来不及了，来不及了，姐姐。What's happening? No, but I don't like it. Where are we? What the? 就是老师。你的那个那个丑娃娃，Rosehan picked me at the Space Museum and commissioned me for a special mission. I am the only one who can protect Rose from the dark side of the universe. Well, we're also assigned to protect Rose. As her parents, we... Stop lying! Your mission is to make her cry! We really need those tears. The bigger the better. 是他前面在那个。What evil planet are you from? No.There's been a misunderstanding. See, we just need to get a few tears from Rose to... You won't squeeze a single teardrop from Rose. You'll be stuck here forever. Forever? Did he just say forever? Yes. Oh my God, I'm having a panic attack. What should we do? What should we do?In space, no one can hear you scream. Oh, for goodness sake, Cody. Don't be stupid. We're not in space. What? Just where are we? Listen, Rose and I have played with her space toys so many times. I just need to find them. Oh, here they are. Hey, Cody, try this on. Oh, snug. Wow.It works. What are you doing? 我变得好大，我还可以变小。Just stop it! Just turn it off! What? Amazing! Nate, just turn me back to normal. Do you want to get out of here or not? Then we need to use cosmic inflation and space. 又不一样的能力来了。Defying the laws of gravity. 哦，你可以飞了，是吧？How comes you get all the cool gadgets? I'm cooler than you, Cody. 对，我也觉得你这个比较帅气一点。我这个蚁人。Let's find a way out of here. Next time, can you not buy Rose crazy space monkey, please? 为什么我不能保持 ？Yeah. And you paid for him. It was terrifying. You were just protective. Like you would be if someone threatened to hurt Rose.Yeah, well, we're not hurting Rose. I mean, we just need her tears so she can have her parents back. Now let's move on. You see, 你这边跟我看上去的就是倒着的，你就是在天花板上行走，你这边可以过去。所以我这样是把它这样往上拉。对，这样的话我就可以变小进去了，是吧？不是，可是刚才它就是打开的呀。对，你不要压我，你不要压我。Please don't drop me. 等一下。Yeah. 好了，我可以出来了。好了。这样关上了。对，这样我就出来了。How about me? How about me? 你的话。哇，你看下面，你看这边往下看，好漂亮。哎，还有月亮。哦，我可能是要按这个键。你不要打扰我参观。哎，不对啊，我这个键是前面一个。你看它那个警报，这个声音。那你怎么出来呀？等我往回走过去。哎，那我就直接这样过来。
但是我要怎么回到正面？哦，这里，这里。我只能用这个来走。That must be Moon Baboon's communications tower. There's a control room at the very top. If we can get up there, I think we can make it out of here. 你不觉得很震撼吗？很笨拙。很笨拙。We have lift off. 没电了。哦，我好像要变小进去是吧？哦，变小变得好小，哎呦，我变得太小卡住了。首先要变大出来，从这边变小。那你进去去按这个东西。对，哦，拿一号电池，把电池装好。OK， 然后。哦，不行，不行，我一定要待在里面。我不能走了。这么高科技的地方，这还是在那个小女孩的卧室。It looks like some kind of force field. Let's ride it, but we don't know where it goes. Maybe it takes us out of here. Come on! 你听到我变小的时候的声音了吗？呀，但是你过来看。哦。往下看。哦，地球。哦，可以飞到最高这边。Zero G， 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摄像头，摄像头还不停的盯着我。哎呀，往下，我以为可以一直往下飞，然后我摔死了。哎，哦，我可以把摄像头砸了，变大就可以了。和那边还有一个喇叭，喇叭估计也可以砸。我来砸了。啊，并不能在。走，先去这个绿色的。好。啊 ，the pressure is incredible。哦。哦，变成这种平面，这种二 D 那种闯关类游戏。二 D 闯关类游戏的变成，你往上走，我往下。跳吧！哎呀，没跳好。Okay, I have an idea. Next time we avoid the lasers. Wow, what an idea! 行，两个他不行，就交给你了。那我这边要趴着是吧？可能是要趴着，应该是按下趴着吧？看一下能不能趴。嗯，完操贱了，跳两下，然后窜一下，窜，不要跳，跳我感觉好像跳不过。哦，按圆圈是蹲下，它上面显示好像按圆圈是蹲下。哦耶，它前面有这个提示吗？我倒是没看。可能是我们一直输，然后你就出来，可能我们忘了。哦，是，我是忘了。我也忘了。好，那我这看东西好麻烦哦。感觉女的那边控制的都很神奇。哎呦！吓人！来，你再把我这个踩过来。哎，先让我过去是吧？应该是。嗯。啊，你可以把你转过来是吗？啊。哎，好像是木板呀。那不是一个跷跷板呀，这样。哦，要么是这样倒着的。
我换一块位置。哦，好帅气，像是玩马六赛车那种感觉。哎，那里有个东西。对，够不到。够不到，然后变大。 太帅了，这个！太帅了，这个！是不是不能转太多？是不是不能转太多？转一点点。啊，转这里太少了，我太小心了。啊，这边差不多了啊，去。OK，来吧，变小吧。哦，我不能直接跳过去。好吧。自杀行为。好吧。哇，上面小兔子。是推吗？ 喝咖啡的小兔子戴莉亚，世界上最棒的爸爸。Very good，Very good。打碎。打碎。你把我的杯子给打碎了。你自己也打了。哎，那我怎么过去啊？你那边来了。哦，我变小，这边下面有一条小路。太小了。哇，你看这个太空。我变小之后走路速度也太慢了。好酷哦。 发现这些细节吗？Where am I going though？哎，我背了一颗炸弹，你前面是死了吧？看到吗？对呀，可因为我下不来啊。对，你有再往前走一点。我下不来啊。对，再往前走一点。好，是不是要拿这个炸弹？炸弹！哎呦呦呦！炸弹！这个是炸弹吗？ 不是这绳索，这个是绳索，我以为这是一颗炸弹呢。你要拉着我，对不对？我放不下地上的。对，你再过去。哦，OK。那我这个就不要了。那你去哪里啊？你也要用我这个？哦，这么神奇的，这个游戏越来越神奇了。哎，到了，到了。 到了，跳过来。Wait, which way is up? You're all right, May. Look, I'm up here. I mean, down here. 这个游戏越玩，到后面我越想象不到这个游戏会变成啥样了。就是他永远留在这个世界里。好，跳。走。哎呀，又是这个机器人，能按东西吗？那我可以回来了。 你也要去啊？来呀！然后呢？然后他那边的东西就打开关掉。别给我关了，传送门。没有，这边就是过关了。Yeah. One portal down, two to go. Yeah, we got this. 哪一个？这个呗。 什么？一定要扁它，这么笨拙。走路就是这样一步一步，身上的肉都咚咚响。很有震撼力，你不觉得？哎，我刚才就来的是这个，很酷吧？绕进去。然后我今天摔下去，这个球。不是踩在这上面是吗？是啊。对，我以为是穿到这里面去呢。是要一直在上面走吗？对。 对，我刚才就停在上面，然后就掉下去，然后呢，就叫我回去另外一个。它是往哪个方向走的？这个可以推，就往我们来的方向反方向。你在走吗？你走的太慢了。这个球让我看一下推到哪里去，推到那边去是吗？看一下是往推到哪边去。 没有，我走太快，我也得上去。哎，不是，我已经累了，我就一直在这，你就在那里慢慢研究，我就等我过到世界的对。为什么你过不来？
因为一直开下去。没，你就一直反方向跑就行了，不用停。我跑了呀，但是有时候太慢，有时候太快。就差不多速度。没有差不多速度，因为我一直按着那个反方向，它就会变快。哎，我这个应该是退的，我一直按着，然后它就突然退不过去。你过来了，我这边还没搞定。可能我这个东西可能是要跳到这上面去。你跳到上去吗？来来，哎，对，过来。跳到哪里去啊？来这个球上面。你的球在哪里啊？这么远、啊？我可以移动。You got it. Yeah, 你没有在。哦，你来了，你来了。OK。过来跳上去。OK。然后呢？好，我帮你移过去，你小心啊。我最讨厌玩这个球了。好，稳住。稳住。行吧，我继续推了啊。推了，往前跳上去。好，看那个。好嘞。哦，我那个球还要再推过来的，我把那个球给放弃，原来还需要的。你不要走呀，你还要跳上来的，你还要跳上来的，来上来，要我再转近一点吗？跳两下。Keep on running, mate. It's tingly. 不行。哎呀，转下来了。哎呀，而且我还会被压扁。哈哈，他从这里开始啊。太棒了。为什么他从这里开始、啊？你可以跑过来的。这么远，这么远的地方。为什么是我在上面跳？嗯、好好，我慢慢转啊。我慢慢转。那转到哪里去啊？去另外一扇门那边。继续跑，继续跑，小心啊，小心啊。再跑一点，好。好，停一下。让我看一下距离。好，我往那边跑一下。好，可以跳上去了，可以跳上去了，背面。你可以跳到上去了吗？我怎么上去？ Now, how the heck do I get up there? 你跟他问一模一样，你就在我旁边，但是，这我怎么上去啊？你看起来非常笨拙，你不要自杀行为好不好？你继续走，你继续走，你走着走着可能就能帮我弄上去。我需要你帮忙哦，我这里有一个。方格子，哎，你把方格子推给我，对，我就可以，哦，我可以踩在这个方格子上，你不要踩到我们，对，你继续，你把我拉上去。你变小，你太重了。哦，上去。你看好哪一个地方？这个格子。这里，哎，前往前，再往前一点，往前推一点，就前面。好好。就是这里，你刚才弄多什么弄熟死麻烦。Very good. 刚才你说你这里跳不过去，我想怎么可能呢？就在他旁边。好，电池装好了。回避我的问题，因为你以为是要跳到地上。不是，我知道要跳到那上面，但是前面两个位置它不贴近，它不会攀爬。要跳两下，攀爬在那个边缘。那你刚刚为什么要我拉后面，你跳到另外一个？不是，你要往后有一个空隙，你没有贴近。去，没事，你在这里。你这回怎么变大啦？太慢了都。所以我就说，变大他走路慢的有点笨拙。但是因为前面我领先你，所以走得慢一点。等等你正好，这次你领先我，我就快一点走。
好嘞。我跳过去。哦，我这边会喘。让我看一下这边是转去哪里的。哎呀呀呀，忘记跳了。跳。啊。这就是你能按我不能按，可能是要我变大了。对，然后把这个球，然后柜子上可以让我抓，可以让我抓的。能，你从这边上去，一点点上去，爬上去，爬到最前面那个球那边。这个红色的。对。好，停在这里，停在这里，别动啊！我转过去，然后你跳到对面那个球。哦。好，停在上面，不要动。然后我推到柜子那边，你跳到柜子上面。上去了吧？上去了。Very good。上去了。好高啊！然后之后你就在上面想办法让我上去了。啊，这个机器人。这个机器人应该是要我们一起按的。对呀，就是每次都要按这个。然后你要就看。不知道，随便按。什么事情？我在看你那边，我没注意，我这自己。我不知道按什么哎，这里好多个按键，我随便按。我按一个，它就。哎，等一下，你按了之后，哦，等一下，等一下。这个开起来。哦 ，OK。你不能这么大吧？要正常的。那先就是弄最下面那个。最下面应该是这一个。再下面一点。第一个，好 ，OK， 然后在旁边对面斜对面的，然后就一直斜对面，一直跳斜对面就行了。好 ，Awesome， we're getting the hang of this. Don't fall now. 好，好，上来了，上来了。我已经去装电池了。我们踩到我的跑道。好了，我装好了。好，穿越。通关。That should be all of them, right?Yeah. 然后之后外面就变成什么样了？之后是不是这个按键？哦，这个按键打开了，可以看了。你按这个，我按对面的。那我们一起转。对，好，来吧。Here we go again. Oh, I really like being weightless. It's like being in real space. This is fun. This is not my idea of fun. Oh, so now we even have to argue about what's fun. I'm nauseous, okay? Oh. Throwing up is not fun. Hey, hey, hey! Stop fighting, you two. Focus on the mission. Focusing. Focus on the mission. Trying to find a way out of this damn place. Okay. We'll only do that if you collaborate. Yeah. Collaboration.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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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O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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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huh? Ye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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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huh? Yeah. Okay. Just don't forget, yeah. Blah blah. Oh, shut up, you two. Collaboration, yo. Collaboration.
往上吧，飞到最上方。哎，我怎么出来了？哎，这边又有新的是吧？还是这些已经过了的？新的。Another set of rules. All right, let's get to it. 那我们去这个，去我这个。那说谁看不起？哎，你听到不是我也听到了吗？什么破东西？不会又是刚才的蜜蜂？那个刚才的蜜蜂追到现在。蜜蜂那个松鼠啊。好多针。哎呀，哎呀，小心，小心。我跑也可以上去，我从这边跑。是不是把所有火箭头，所有火箭头打掉，是不是有什么东西？那边有一个，没有。这是什么东西？你可以瞄准，对不对？但是没有发射哎。你按一下 R2 能发射？不能，不能。我都不知道这个是干嘛用的。这像是一个卫星的一个。Television，对呀，就是那个卫星的东西。那是不是要照在哪一个方向？你待在上面，那我要不要走路？对你先过去。在这里，这边这个台灯是可以开灯。哦，不能，不能控制。那我先跟你一起过去吧，这个卫星还不知道干嘛用的，先不理他。跳，跳。然后这边有两个人的，这个跷跷板，你要把我背上去。哦，好。用一个巨人的那个大一点的。去吧。哎，你如果跳下来，你跳下来，对对，哦哦，我变成烟花了，哦 ，Glad you made it back in one piece. Oh my god！ 还有这种，哦，变成这种大小的话，你就能把我弹到这边了。哎，那等一下，让我再变小，你把我弹起来，我可以动吗？我不能移动。不行，这样就是你太有不一样程度的烟花。哎，奇怪了，你不要把我踩扁啊！可是我把你送上去的话，我就上不去了。你把我送上去的话，你就上不去了。没有，我变成大的，可以把它压得很下面，懂吗？应该是。你想办法，你从上面跳下来，直接压下来。好吧。对，试试看，你从，就是我先把你弹上去，然后我变中等的时候，你从对面，就变一。为什么一定要交换方向？来吧。视角。哦，起来了。耶。对啦，对啦。好了，这下你可以直接上来。又变迷你，你先上去。呀、yeah, ，我们走吧。Very very nice。你进去吧，我去另外一边。但是你得等我一起过去。你要先当第一个，因为第一个我当不到，所以你要先去当第一个。好，然后我才能当。这边有了。耶！哎，怎么又倒回原来那个了 ？OK， 然后是我
然后你先，你勾住好，等一下我。好，来了，走。对面走，好，打了，我去放电池去了，我先去放电池去。这个是干啥的？很酷啊，里面。哦，这个是我要变小。哦，这边有一个小门为我而设的。啊！我变成这个小球了，你要玩这个小球把我弹。啊！哦，是这个，就是那个。对。啊，我忘记它叫啥了。弹珠球一样的东西。嗯，我从哪里开始啊？这个我不是很会玩。你先随便弹，没关系。哦，我就这样死了。Who messed up now, huh? Okay, fine. 一定要送你到哪里去，对不对？还是从哪里开始呢？那中间，就这里不是 danger 吗？试试看呗。我不怕死，就不能碰这个是吧？别的都能碰，就不能碰这个。原来刚才是碰了这个。对，你就直接原地发呢。我刚才在原地发呢。可原地也不能发。我第一次就是这里发的，我没动，我记得。你能轻轻的松开吗？还是什么？哦，你可以切换墙壁，看到吗？哦，对耶。是吧？你按一下。我没懂它是什么意思。那个。那我就不切换墙壁了。对，我让你切换，你就切换。好的，就这。你就听我的口令，切换。切换，哎呦，哦，中间这个不会，这是蓝色的那个，但差不多这个意思，我们 get。对，好，我还有这种的，你先切换一下，现在不，哦，现在是这样，对，现在，否则我就直接死了，这里有，对吧？对 ，Go， 切换，然后切换。切换，好，不要动。耶 ！Very good. That is the most painful game of pinball I have ever played. We do what we have to, Cody. 好了，我上去了。这是拿自己的命在玩。你会死的。Umbrella， 这个 Umbrella 是什么意思？哎。That's a handy shortcut. 我是去对面吗？我看一下。我到不了对面呀、啊。这个雨伞在干嘛？哦，雨伞，我那有雨伞，等一下。我这里有一个雨伞标志，哎，我要走这个。哦，你不要，你要送我到那边。哪里啊？这里，那里，看我的题目，地上雨伞标志，哎，对。那我怎么放呢？取消。你就把我送过来而已。哦。我要换，我那边过不来了。Oh my god， 这么神奇的！又惊喜了吗？又惊喜哇！处处给我惊喜，这游戏。这是什么？这里有两条道哎。那我这里是要哪一条呢？我这里是要干嘛的？哎，我爬不上去呀、啊，这个。哎，你可以这样。哎呀呀呀！我丢了。
掉下来，还爬不上去。中间两边弹了对弹不就好了？对耶，对吧？要不然我侧面是不行的。对，这样弹。They try to mess with me。哎，对，然后这里，然后呢？弄一下，踩一下。哦，对对对，好啊、哦，不要动，不要动，踩住。这边就可以上了。好，可以了。好，然后去机器这边。How do I go there? 你过不去了吗？那我没什么，可以跳过去。好，我接着放。过关。耶！这边还剩一个小关卡。谢谢大家的观看，这期视频就到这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